车子勉强接到淹水危险严重，连公车车人都被淹没了，店家一人也都是淹了一半，许多轿车更是泡水中，根本看不来说，这里是印尼度假胜地巴厘岛，当地是干季期间，却下起连续48个小时的豪雨，因为豪雨让不少台湾人回国受到影响，就有不少网友贴出照片，飞机已经起飞，机舱内人全部坐满，因为不少人还卡在路上，赶不到飞机。11号要前往巴厘岛的台湾旅客也担心班机停飞，陷入地雷雪交加，马路上热出盖条人都没有住，强风还掀发决定外地将国际有免费废纸医师想知道太子1年后他会搬到真实企业执照，口子在度假的行程区在机场等待去巴厘岛的旅客表示，旅行社有问过了，确认状况还是有歧视，有些人表示还是会确认，如果回不来就多玩几天，但就有网友说自己一行人要回台湾，上午11点从饭店出发，结果花了6个小时才抵达机场，赶上飞机。外交部也提醒在巴厘岛的国人，必要时可以透过驻部的代表处日本帮助，只是旅客明明是到度假天堂旅行，怎么却变成机场民众人士留言，从防护看出水量到淹水好严重，连公车车轮都被淹没了，店家一人也都接连带，许多轿车更是泡水连状，根本发现来回事。11号下午度假胜地巴厘岛，当地是干季期间，却下起连续48个小时的豪雨，因为豪雨让不少台湾人回国受到影响，就有不少网友贴出照片，飞机已经起飞，机舱内人却没坐满，因为不少人还卡在路上，赶不到飞机。11号要前往巴厘岛的台湾人更是也担心班机停飞，让人上下部分接待决定。亮附近由于没有被废纸医师证明，也是一人交加，正上直口盖上出水为武腔，怕害死人老人。口子在自助驾驶行检时，在机场等待去巴厘岛的游客表示。